哎呦我操，老铁，这雪下的太大了，这小二啊也没见过这么大雪，心里合计这非洲也没有这雪。走走走走，这他妈走两步回头就看看二驴干啥的。这天冷不冷啊，只有二狗子知道啊。我就不相信你非洲的你不怕冷，看给二狗子冻的没，都拉胯了，都他妈迈不动步了。这雪下的得有30公分厚。音乐走。